人之语言，乱世人持麒麟者，必窃国。这大唐的天要塌了，已经动摇到根基，人力能毁天。如果皇帝尚且忌惮一人，只有我父亲安禄山。 你居然敢劝我史思明归唐！若登基，便是不孝，国仇家恨，东郎心急在心。原来我一直苦苦追寻的人是你。谁得到王妃之位？ 谁才是真正的赢家？父皇，你若再替他开罪，赐你同罪，铸就祖宗。长安是断送我痴恋的地方，那是我一生的噩梦。我要把整个天下全都送给你。好了，殿下登上王位，绝不可册封他为皇后。我要让他的爱妃和未出世的孩儿，本来就是尔虞我诈、你死我活的争斗之地，保全了自己。 才有资格谈以后，给你地位，你有本事做文吗？今日能杀帝，明日就能杀君，难道你也要取朕的命？跟这江山社稷相比，发妻幼子自然是微不足道。如果他真的杀害你全家，又如何会爱你至深？我们早已恩断义绝。其实你还有一条路可以选择。 退出王储之争，放舟江湖之外。你的心只有一个是珍珠吗？如果有来生的话，我不要什么功名利禄，不要什么荣华富贵，我千金王李檀说到做到。为兄的怕是不能再与你共饮了。这王位，这江山，如果没有你在身边，我要有何用？他是不能将自己所爱的女人放在江山之上，我才是真正能够帮助他成就大业的女人。 大唐的江山，朕不会交给你们。乱臣贼子，毁我江山社稷！如今朕是大燕的皇帝，朕才是真龙天子。将军，将军不负唐氏，千秋侍婢，定不负将军。无论家世、品貌、才能，都比我更适合做这个王妃。我就要他李楚的命！ 为兄不想与兄弟刀戎相见，为什么叛我？我现在就杀了你！广平王与建宁王果然兄弟情深。殿下这是要抗旨吗？我今日就杀了你！广平王妃，听君的。说你一个兵马元帅，你连同你的广平王妃都保不住！我不要你亲自动手，我不要你亲自动手！ 帝王将不可专情，若有日大唐由你做主，切记你今日。